西湖美景素有晴湖不如雨湖，雨湖不如雪湖，而最负盛名的西湖赏雪非断桥残雪莫属。雪后大家都跑到西湖断桥赏雪景来了，雪后的西湖美得幽静，那里雪覆草庐，青烟斜叶，人行其中仿佛行走于水墨山水画之中。这还真是冰花水墨雪西湖，宛若仙境。游西湖的一位大姐就被这美景吸引了，因为这是她第一次看雪，她一连看了3个小时的雪还没看够，甚至连饭都不想吃了，只想看雪景。头一年看雪，9点从家来的，饭都不想吃，光想看景了。吃好几次了呢，家里人打电话说赶紧吃饭啦，我说也不饿呀，我说这景太美了，不想走，不想吃，一会儿再吃。